我从小就喜欢功夫，然后现在就算是一直在追求自己的梦想吧。小的时候家里边不是很支持我练体育这一方面，2012年10月份吧，那个时候刚练了一个多月，去打的时候感觉挺紧张的，脑袋里边一片空白。我没有考虑过升级别去打，因为这样自己会失去体重的优势。地面要比站立好一些，因为地面练的时间长一些，现在就一心在追求自己的梦想。最大的成就就是二番战的时候把以前战胜过我的对手给赢了。失败乃成功之母嘛，相信自己一定能成功的。希望比赛越打越接近这个世界顶尖的比赛，希望是当天最精彩的一场比赛，一定要拿冠军。